新鲜现榨，我喝了妈妈的人奶，挑战用100,000元将超商内所有商品买下，从百万网红变成嫌疑犯，孙安佐也发声。请问他被判刑了吗？最讨厌别人在还没有结果前说三道四。近年网红经济崛起，因工作弹性自由，不少人都立志成为知名 YouTuber。但最近网红小玉涉嫌利用 AI 换脸技术，将各界男女名人变成 A 片主角。借此获利初估计超过千万，18日被警方上铐逮捕，当日晚间被移送新北地检，因为财产被冻结，检方最后准允降至300,000交保候传。从百万网红变成嫌疑犯，小玉被全台民众痛骂垃圾。对此，新二代孙安佐也发声。孙安佐近日透过 IG 限动回答网友问题，其中有人问起小玉被抓了有什么看法，他回应：请问他被判刑了吗？最讨厌别人在还没有结果前在那边说三道四，搞得好像你是当事人就不能等结果出来再批评吗？三立主播张凌宇也是受害者之一。张凌宇坦言，从先前鬼丁发生之时就知道这件事，还有同事截图给他看，虽然同事们安慰他是主播界唯一代表，张凌宇只能苦笑，希望能透过修法重罚网络性犯罪。面对自己变成 A 片女主角，张凌宇感到既荒唐又可笑。在看过同事提供的截图后，他坦言整体仿真度蛮高。那是我们的那个同事看到然后传给我，就是我自己在拿一个可能食物或者是什么的，然后被他去合成，然后我想说，这个也太合得也太天衣无缝了。网红小玉常拍一些惊奇开箱类舞蹈翻唱及实验性影片，成为台湾偶像培育团体 TPI 的练习生，时常与当时同团体的培育生笑笑搭档拍摄影片。早期在频道上传与弟弟拍摄吉他翻奏为题材的影片，后来受到弟弟尊的启发，开始正式投入 YouTube 的创作。由于在学生圈知名度甚高，家长担忧影片会让儿童学坏之嫌疑的，因此备受争议。2021年4月21日宣布正式隐退，并使用公共电视的纪录片《为寂寞在唱歌》作为网红小玉身份的总结。然而，小玉的影片虽然风格独特，但许多影片引发道德及法律上的争议，引起网友讨论，评价两极。2020年底，奎丁曾指控 Terrygram 群主台湾网红挖面将脸变成 A 片女主角，影片于几千人的群组内贩售，被偷脸为龙龙、白痴公主、奎丁、雷拉、黄姐、高嘉瑜等高达上百人，绝大多数为女性，其身份涵盖网红、艺人、政治人物、主播以及素人。警方接获检举，并成立专案小组追查，调查发现主嫌为小玉，于2021年10月18日将其逮捕。警询后，依涉嫌散布猥亵物品与妨害名誉等罪，移送新北地检署侦办。检察官于令朱玉成新台币500,000元交保。检方考量小玉的财产及犯罪所得基本上已经扣查，无法交付高额保释金，因此改为300,000元交保。小玉因弟弟人生肥宅尊频道的成功，决心投入网络影片创作的行列，并于2016年8月7日上传了第一支正式进入 YouTuber 职业的创作影片。初期影片较为震惊，而后期为迎合观众年龄层市场，开始走向无厘头的搞笑模式呈现影片内容，并引发学生圈的网友广大回响。除此之外，他也惹过非常多的争议，比如2020年4月7日上传新鲜现榨，我喝了妈妈的人奶，用母奶做珍珠奶茶，片中引用了来路不明的母乳，并使用戏谑语句评论，有贬低女性食品安全及推广错误知识的疑虑。最终在6月21日，我向全台湾的妈妈下跪道歉，回应母乳争议事件，影片中下跪道歉，其后再也没有发布过任何影片。超商影片下架争议。2018年9月，小玉与 7-Eleven 拍摄影片，
挑战用10万元将超商内所有商品买下，并更将买的商品分给街友做公益。但小玉为了影片效果，将超商内的东西撒在地上，并躺在超商地板上等行为，引发 7-Eleven 不满，要求下架影片，且有违反营业秘密法之余。同月2日，小玉发布了小玉要被干了，昨天影片突然下架的影片，解释影片突然下架之原因。他表示，在超商的影片因为没有经过超商同意与授权，并接到超商主管来电，表示这影片不该出现在上面。昨天那支影片呢被下架，其实原因很简单啊，就是当初跟那个商店没有沟通好，结果呢他们的主管打过来说这支影片不该出现在上面。事件一出，引发正反两极的评价，甚至被酸装酷也不装的像一点。影片就这样不见。电子烟争议。2017年9月9日，小玉与网络发布一次性维他命棒的开箱影片。由于该维他命棒使用电子雾化器的方式吸食，外形如同烟品，使得民众向台北市政府卫生局检举。经卫生局调查，输入维他命棒确实违反《烟害防治法》第14条，处以1500至3000元罚款。小玉于9月22日上传影片澄清，针对位于影片中提醒吸烟这个行为是不好的，已是道歉。首先呢，小玉想要为影片中我这个抽烟这个行为而向大家先说声对不起，但同时质疑此一事件会改写台湾影片创作者的自由度。杀人武器玩具争议。2017年6月6日，小玉在网络发布杀人武器忍者用的暗杀飞刀的开箱影片，其中暗杀飞刀有违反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之余，因此遭到内政部警政处刑事警察局约谈并没收物品。小玉在2017年7月1日上传新影片说明事件经过，并将之前的作品下架。事后经过刑事局调查，发现小玉的暗杀飞刀实际上并无违法之余，最后此影片重新恢复上架播出。年收入争议。2017年11月25日，小玉发布影片，公布自己于音影平台 YouTube 的2017年的总收入。1至3月进账71万8千元，4至6月赚了104万9千8百元，7至9月更赚近165万8千元，合计超过342万余元。影片后还开玩笑地说，会不会被国税局盯上？小玉一到三月的时候赚的钱呢，总金额是718000。小玉四到六个月呢，赚的钱是1049800。小玉呢，七到九月的总收入呢，1658000。最终结呢，小玉一到九月的收入呢，总共是3425800块。我被国税局检举啦！国税局表示将会调查他的营业税及个人综所税，事后更将范围扩大至其他影片创作者。不少实况组也证实收到国税局关心。